三哥，干啥去了？不知道。走丢了咋整的？妈。哎，我搁家里啊。我前几天跟你说让你去医院检查肺的，拍个片子，你去了没有？没有去的嘛，人家成天忙的也不知道瞎忙。你赶紧去吧啊！别让我搁外面跑出去。赶紧去看那个肺上出结节了，人家肺上咋的？那肯定得做CT嘛，再去做个CT复查一下。那就是做做呗，你看你咳多厉害，天天咳，有啥再多点吃，多点看。装，你今天到哪了？我反正快到贵州了。快到贵州了。啊。好，咱你路上小心点啊，到那给我打电话，你注意安全。装，你只要有看到给我说一声啊。好，那我现在就去看去啊。装，好，那你去吧。好，那你路上慢点啊，挂了吧。好，拜拜。好。小心拿身份证去。这不想去吧？你看看，这2年前做过CT，说有点结节，也没当那回事儿，这又打电话催的，走去看看。到下午4点半才来吃的。三好，你给谁来了？我这边来。我叫开门来。走，进去来。你冷不冷，三嫂？不冷。你吃饭没，先生？我吃药呢，喝咸汤。喝的咸汤？啊。你饿不饿现在？吃不了了。你也吃啊不吃？小姐，姐我给你做点饭吧。这11点了，还没有吃饭呢。你坐在姐等我，你拿个月饼先吃住中嘛，坐在沙发上等着。对。你尝尝开始月饼，开始大东西。是啊，好，我给你做饭去啊，做简单的。我给三哥打个电话，俺三哥啥时候来的？给他照顾。三哥。干啥去了？去大鼓了喂。他来俺家，你知不知道？不知道。不知道，我跟你说嘛，以后你可不敢这去的呀。那万一咱走丢了咋整的？啊。成天一事，啥心都不操。先生，等我看看，要是不下雨了，你跟我一块去公益中上去玩去。要是下了，我给你送回家，中不中？好，吃饭吧。给你我义无反顾的常常和
上这个小姐姐，你是感觉气短不气短？有时候有，有时候没有。你只要给个心情些愉快都没有，要有点啥事儿都肯定会有点。一般情况下都是，我的性还比较开朗一点，不想去那钻牛角。你这更年期都没调过吧？更年期？没吃过药呀？我都不管它。更年期都没调过，这心肝脾肾都有点亏啊。一天吃3回，1两2瓶啊。好。